唐四海说，叶太太放心，这件事情我们也不敢一直瞒着少爷，等一切尘埃落定，少爷复仇成功，我们这些做下人的自然会把一切情况如实告知。萧初然抿着嘴唇，沉思良久之后点了点头，说，既然这样对叶晨最好，那就按你说的来吧，我们先从他的世界消失。唐四海又道，叶太太，不知您打算什么时候离开？在下会提前做好一切安排。萧初然一时陷入犹豫，他考虑许久，最终开口道，叶晨跟我们约好了，要一起去马尔代夫过年，这么多年，我们还从来没有一起出去旅游过，我不想错过这一次。另外就是过完年1个月就是2月初2龙抬头，那天是叶晨的生日，我想给他过个生日，不知道这个请求过分不过分？唐四海非常理解的点了点头，说，叶太太的打算在下非常理解，只是不知叶太太2月初2那天有什么打算，或者到时候人在哪里，在下好提前做安排。萧初然摇摇头，说，我也不知道叶晨明年的生日打算怎么过，到时候我先问问他吧，定下来之后怎么告诉你。唐四海忙道，这段时间在下就留在栖霞寺，叶太太有事可以到这里找我。好。萧初然轻叹一声，神情也有些恍惚，便说，唐先生，我今日有些太累了，如果没有别的什么事，那我就先回去了。唐四海连忙躬身说道，辛苦叶太太了。萧初然苦笑一声，刚转身要走，脑中下意识地想起2月2这个日期，忽然又想到一件事，立刻问唐四海，对了，唐管家，我有个问题，希望您能如实回答。唐四海立刻说道，叶太太您请问。萧初然沉思片刻后说，我有一位很喜欢的歌手，名叫顾秋怡，她也是京圈大家族的独女，家里资产几百亿，出道多年从来没有传过什么绯闻，她一直对外说她进入娱乐圈是为了找她的未婚夫。我忽然想到，她曾在2月2叶晨生日的当天专门来金陵开过一场演唱会，以前我不明白，可现在想想，似乎这里面跟叶晨也有着某种联系。说到这里，萧初然微微停顿片刻，看向唐四海，问他，唐管家，您能不能如实告诉我，顾秋怡和叶晨他们究竟是什么关系？顾秋怡是萧初然最喜欢的歌手，不仅是因为她歌好人美，更重要的是她可以算得上是娱乐圈唯一一个从来没有传过任何绯闻的女明星，就连正常的恋爱都没有过。就在刚才，萧初然脑子里忽然想起那年2月2顾秋怡的演唱会。首先是2月2的这个时间，2月2是叶晨的生日，顾秋怡选在这天来金陵开演唱会，原本在萧初然看来只是一个巧合，但知道叶晨的身世之后，他忽然觉得这是巧合的可能性应该不大。其次是顾秋怡本来就在寻找自己的未婚夫，这是娱乐圈都知道的事情。原本萧初然也没往叶晨身上想，可现在忽然觉得这与叶晨年幼时就从原本的社交之中人间蒸发，下落不明，应该也有关系。最后是顾秋怡当天在演唱会上的表现。那天顾秋怡穿着婚纱唱了一首《明天我要嫁给你》，萧初然之前也没多想，可现在结合这几点综合来看，顾秋怡那天的婚纱应该就是穿给叶晨看的，那天唱的《明天我要嫁给你》应该就是唱给叶晨听的。刚才他跟唐四海说想跟叶晨过完生日再从他身边消失，脑子里就忽然想到了那年叶晨生日的演唱会，越想越觉得不对劲。唐四海此时也有些惊讶，没想到萧初然能问出这个问题。沉思片刻，他叹了口气，说，叶太太既然都问了，那在下自当如实回答。顾小姐的父母与少爷的父母是莫逆之交，自小双方父母就定下婚约，要将顾小姐嫁给少爷，而顾小姐从小也一直认为自己就是少爷的未婚妻，即便少爷很早就失踪了，她依旧坚定这个信念。萧初然心里骇然无比，听到这个回答，他并不震惊，但心里却格外难受。这不单单是因为
叶晨向自己隐瞒了身份和身世，更是因为他知道，其实叶晨和顾秋怡早就已经相认了，否则的话，叶晨怎会带着自己跟顾秋怡一起吃饭？这一刻，萧初然心里更加复杂。叶晨的身世秘密瞒着自己，自己一定程度可以理解。可是他和有婚约的女孩子见面，还带着自己一起，只有自己蒙在鼓里，这就让自己有些接受不了了。他知道自己的身份背景根本配不上叶晨，就连自己的爷爷当年也不过就是叶晨家里的家奴，更何况叶晨不但有叶家这层背景，他妈妈所在的安家比叶家还要强得多，两人之间的差距几乎快等同于地理概念上的所谓对值指点，也就是地球另一端与自己正对着的位置，那是这个世界上最遥远的距离。再看顾秋怡，连萧初然都觉得他才是叶晨门当户对的那个人，不仅家世优渥，而且两家还是世交，两人也是自小一起长大，还有婚约在身，怎么看都比自己更适合叶晨。萧初然的情绪一下子变得格外低落，在顾秋怡面前，他觉得自己只有自惭形秽的份儿，哪里能跟他相提并论？要是这样的话，自己和叶晨这段婚姻到底又算什么呢？自己嫁给他的时候，其实对他并没有爱，只是答应了爷爷不得反悔，所以自己就从来没有想过要跟他离婚的念头。现在想来，更像是履行对爷爷的承诺。当初自己也私下明确告诉过叶晨，嫁给他只是因为爷爷要求自己不得不同意，两人不会有夫妻之实。如果叶晨同意，自己也没意见；如果叶晨不同意，自己也不会强求。其实那时候自己这么说，也有些想让叶晨主动放弃，但没想到那个时候的叶晨毫不犹豫就答应下来，哪怕婚后几年一直打地铺也毫无怨言，更没有主动越雷池半步。这么多年来，萧初然对叶晨的感情从无到有，逐渐升温，但他一直把叶晨当成家人，有没有爱情，他自己也分辨不清。可这一刻，他忽然有了一种心痛的感觉，也是从这一刻，他才意识到自己心里对叶晨，不知从什么时候开始，已经有了爱存在的影子。